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圣魔人，欢迎到本期的新品速览。前段时间呢，我转发了风华的一期视频，那期视频评测了 C360 VK 版的水冷。我看到的第一眼就是我操，这才是真正的2次元水冷。所以我就搞到了它的正式零售版，只能说比视频中更好看，从头到尾全部贯彻着独特的风格元素。所以，让我们来看一下这款水冷吧。首先呢，它的包装真的是里3层外3层。一般的包装呢都是纸盒，而它居然还有塑料元素。它的造型确实非常的独特，多层堆叠出来有一种立体感。拿掉外面的套子，掀开它的盖子，可以看见里面印着它的原创形象迷雾。但是再往下看，没想到吧，它还有一层。这一层蓝色的亚克力才是包裹水冷的外壳。通过下面2个透明的提手把它掀开之后，可以看见上面的说明书以及灯后软件的使用指南。它的说明书呢非常的离谱，详细的不要的，我觉得它都可以直接拿出来单独上架。不管是水冷还是风冷，不管是英特尔平台、AMD 平台，甚至是 HEDT 平台，它做了详细的图文说明，甚至呢还有 Q 版的迷雾机和散热器的一些对话。这个说明书用心了，真的用心了，我可以给它打10分。它的里面每一个配件都标注了序号和说明，按照上面的标号依次拿出所有的配件。对应的图文说明书，安装难易度应该是0门槛了吧？我们先来看它最基础的冷排中间采用的呢是白色外观，标准的360毫米铝排，厚度27毫米，上面有着金属的品牌 logo， 外加白色包网水冷管上2端金色接头这个冷排真的非常的漂亮。下面的冷头呢整体是银白色的外壳，配合上金色的环形点缀，再加上2侧的蓝色部分。这个配色跟包装上的迷雾机是一个主题颜色。冷头顶部的镜面 logo 是可以360度旋转的，可以支持各种奇怪的安装角度。在连接上主板之后会发出无线性的效果，同时呢也支持5伏3帧的 ARGB 光效同步。在冷头底部还有个非常可爱的提示说明，让你不要忘记撕掉保护膜。我又不是阿肯和段总我怎么可能会忘呢？在撕掉保护膜之后，可以看见底部的镜面铜底接触面。包装盒上标称可以支持300瓦的解热效率，可惜我的11900K 已经卖掉了，不然我今天非试试不可。它的扣具呢采用的是螺丝固定，相对卡扣式呢会复杂一些，但是只要你看好说明书其实问题不大。冷头采用的是4pin PWM 接口，即使在全速模式水泵噪音也不会很大。包装上并没有标出冷头的水泵转速即使接入主板也没有识别到。水冷的风扇部分非常离谱，每一个风扇都采用了一个单独的包装和包裹。甚至在每一个包装盒上面都有着一次性封条，我非常怀疑它是不是买包装送水冷。这个价格做了这种包装，你让这些牛皮纸的环保包装还怎么说呀？水冷风扇呢，整体采用了同样的蓝白风格，白色的外壳，蓝色的橡胶减震垫，同样采用了4pin PWM 接口，支持700至1850转调节。风扇的造型呢属于是性能扇，在风量和风压上均达到了行业领先的级别。最关键的是它还支持了 ARGB 光效同步。配件部分呢就是常规操作了，支持英特尔从1150到1700全家以及 AM4值得一说的是它的每一个配件带角落都会标出里面的内容物，防止你拿错。还有就是它的英特尔平台背板非常的贴心，一半呢是防止短路的塑料材质，另外一半呢是加强的金属材质。它还提供了3根蓝色的魔术贴绑带，可以让你对线材和管道进行固定。配件部分还是比较贴心的。然后就是这个神奇的手办控制器，它还在包装上面写了它里面有手办。按照盲盒核弹的标准一个手办卖你69，3个风扇499，包装还能值个100多更不要说它还有个控制器了，真的就是买配件送水冷主体了。这个长得像路由器一样的控制器它采用了SATA供电，可以连接4个风扇以及4个5伏3帧。还可以通过 Type-C 接口连接上主板，还可以通过它的射手做控制台对水冷进行调整。同时呢，它也可以把手办安装在控制器上，放在机箱里面做一个很不错的装饰摆件。也可以通过附赠的小底座把它摆放在桌面上，这样也可以做一个很不错的桌面摆件。OK， 那么最后就让我们进入性能测试环节。惯例我们来介绍一下测试平台。主板选择了 ROG B60A 吹雪，搭载了一颗 i7 的12700。不要小瞧它解锁功耗之后，它的发热量还是很可以的。环境变量放到了屏幕上，在这状态下的温度比室温还要再低，
噪音呢同样也不是很大。如果说你和我一样呢是华硕主板，那么你可以开启风扇的极致静音模式，开启之后啊，它的噪音基本上无法感知。我也测试了一下，安静预设的情况下呢，待机15分钟，平均温度27度，人坐的位置啊，整体噪音只有34.6杜比。风扇和水泵全速情况下，待机15分钟，温度25度，人坐的位置呢，整体噪音达到了47.5杜比。回到安静预设，单靠 FPU 开启 AVX2，15分钟之后，平均温度68度，软显 CPU 功耗159瓦，人为的水冷噪音呢39杜比。而游戏玩家呢很少会用的 AVX 指令集，所以呢我也测试了 FPU 关闭 AVX2 选项，软显 CPU 功耗只有130瓦，15分钟平均温度59度，人为的整体噪音呢37.8杜比。其他的呢像是有关 OCCT 以及游戏温度之类的，我们也做了详细的测试。如果说你感兴趣啊，可以留下来详细观看。你也可以调整到接下来的质保部分。最后呢就是质保选项了 ，VK 呢提供了5年的漏液包赔，赔付比例会按照水冷的使用时间增加而逐渐减少。第2年开始85%，第3年72%，最后2年60%。虽然相比1000元以上的阿斯泰克系列啊略有不足，但是呢看着它600出头的售价还能做到1000元标准，还要什么自行车呢？那么最后稍微总结一下吧。VK 的这款 C360啊，属于是我自己比较满意的一款，2次元浓度满满，包装呢也很精致，散热效能可以说强大来形容啊。可以看出来啊，厂家真的在用心的做一款不仅好看，还非常强大的2次元水冷。不仅如此呢，你也可以去看一下它的官号，除了迷雾以外，他们也做了洛基系列的原创 IP。我猜呢，它会采用更加酷炫的黑红配色。如果说你是黑色机箱啊，可以选择期待一手。那么最后，它值不值得买呢？如果说你和我一样在找一款好看精致的水冷，那么我可以说啊，它就是你想要找的那一款。如果说你并不是很喜欢它，你也可以期待一下 VK 的其他型号。C360呢，作为 VK 的第1款散热器，就已经做到了目前旗舰散热的效能。那么他们未来的第2款、第3款，不知道会给我们带来怎样的惊喜呢？好的，那么感谢你能看到这里啊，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说喜欢的视频，请帮忙点赞、投币、转发、素质3连，也请帮忙点来的关注。我是全职 UP 主，你的每一个支持都是我坚持下去的最大动力。这里是生猛人，感谢你的陪伴，我们下期再见。